说我跟黎明合作不合，我经常在一起喝酒，比如说我跟姜文又不合，最近我还帮了他一说我跟李连杰我们是非常好的朋友，最近说我跟吴京前几天还跟他在一起，真的永远都会真的，假的永远都是假的。离视频的观众你们好，我是甄子丹。怎么可以没有一两个枭雄出现呢？哦，不可能比吴京拍的那么成功的了，他已经打破了世界纪录了，那50几个亿我是非常的替他高兴，而且也是很欣赏他找到自己那个类型跟题材，他有自己的一个天地，所以我想我不敢拍啊那种片子。我需要你来的时候你就来。这个圈里跟很多很多演员合作过，国内很多大咖我都演过，李兰伟、梁朝伟、周润发、姜文啊，很多都演过，就是没有跟刘德华演过。那么一直都希望能够有机会跟他合作，这个是第一次，非常好，非常享受。李连伟先生也是我哥们，我们是非常好的朋友，他没给什么意见，我只是跟他开玩笑说李哥，因为我叫他李哥，我说我不要求做最好啊，我不要求，我只要求演的第二好。就 OK 了，你永远是第二，这样好，这样好了，终归还是给自己一点后路。现在全香港的货都在我手里。王晶导演找我演的时候，我是很纠结，而且花了好几个月的时间去考虑究竟接不接这个电影。特别作为一个爸爸，我希望我的电影是正面的，带给社会很多正能量。那突然间你要演那种题材，我很难打破自己的思维。后来我选择了演，确实那么多年来我一直都接受挑战，从演一个猴子，演喜剧，唱歌跳舞，稀里哈拉的去演一些无脑的戏也有，无论出来的效果观众接受与不接受，但是作为演员我觉得还是必须要不断去找新的挑战。我不支持去捞钱那种片，就是啊好快啊，随随便便弄几个演员出来很快的去把那个戏拍啊，也不是甄子丹一直来拍戏的宗旨，我也不支持那种片子。那么多年来一直都有一些不断在网上，因为现在网上很自由嘛，大家都可以发表自己的意见，你很难去控制每个人去，对吗？一些负面的新闻就说我跟所有的好多演员不合，但是我不会跑出来说，你们说我什么什么，我其实我跟这样我不是不能工作了吗？不能生活了吗？所以这种事情我觉得还是大家都去分析嘛。如果有新人，就算我今天跟你讲话，突然间可以把我的对白，可以把我两句对白，你两个表情剪起来，哦，我们不合，所以这个东西很难去摆在心里。反正我跟你说，绝对没有不合。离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